大家好，我是林汉。我们今天再来继续录《紫金传奇：鲜花的危机》。上一次我们玩到蓝云村，我们过了那个很讨厌的蓝云森林，然后来到蓝云村。之后我们发现了这一个洞穴，上次没有介绍到。我们看到这个洞穴。欢迎来到机械熊制造地，机械熊之家。机械熊阿飞弟弟最近做了一个新伙伴，还没做好，他整天煮给来煮给去的，好吵哦。弟弟正在做新伙伴，好吵哦。是柳柳、淘淘，弟弟好像缺了一些东西，制作新伙伴的头头。机械熊莫坦，你好，这里是机械熊的制造地哦，很少会有人来这里的。机械熊阿力，弟弟做了新伙伴，头脑不正常，就要多加一些头脑智力数值。机械熊露露，别跑啊！机械熊莉莉啊，我要被抓到了！他们两个被我撞到以后会变超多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机械熊露露，我以为他还哭了，笑脸咯，好可爱。机械熊塔菲，弟弟是一个很好的人，他自己挖了一个大洞给我们睡觉，完了。好像没什么特殊的了。又完成了机械熊，做给，为什么他一直讲做给？铁匠，哎呀，这个怎么办呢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我现在在做的这只机械熊已经完成了90%了，可是它头脑有点问题。头脑有问题，它会一直猪给叫，这还好，可是它太笨了。上次测一次让它是自由活动，一天它居然跑去撞墙，然后在地上打滚，还会不停的翻跟斗，圈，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啊？只要多加一些头脑智力数值就好了嘛，我真是太聪明了，哈哈哈哈！有其父必有其子，快来动工喽！竟然没有头脑智力数值了，他穿越我们的人物还蛮妙的。你去帮我找吧。蓝云森林会遇到一种特有的鸟类，它身上会掉落头脑智力数值，帮我打出来吧。天啊，你就这样子莫名其妙的叫我去打这个东西，你又没有说要给我奖赏，还有我认识你吗？真太过分了。很莫名其妙的地方。算了啦，反正现在我也没有说急着要破关了啦。看到了一只不一样的鸟，它就往我这边飞过来了。好奇怪哦，它真的是鸟吗？明明就是一颗石头。看起来还蛮强的。好痛！哎呀，好痛啊！战斗胜利了，还蛮弱的头脑记忆数值得到了，那我们就走吧，回去交代。可是我不知道这个游戏要到最后录几百集，感觉还蛮长的。一集来10分钟的实况来讲，有的时候可能不到10分钟，就几分钟而已。还真不知道录几集啊？那算了，那就这样吧，录100集就录100集，顺便帮我
反正上传容量应该是无限大。好，继续。太好了，有了这个，他就不会再去撞墙了。猪给，还会讲猪给，这我真的没办法了。猪给，我叫做轩轩，你怎么自己取名啊？有什么关系？猪给，好讨厌的机械熊，我怎么样除掉它呢？这只机械熊送给你好了。那我就收下了。这个机械熊轩轩召唤项链送给妈咪，装上去可以学到召唤轩轩难看的舞蹈，也会在战斗中跳舞麻痹吸收敌人哟。Eddie，我要走了，拜拜。好的，这直接踩我，真的讨厌。那就走吧。这样走的直接踩我，怎么会有这么讨厌机械熊啊？一只熊莫名其妙的拿到了一个机械熊轩轩召唤项链，它是抗遗忘80%，攻击力加致命性加5的特殊种。它还可以，好像跟召唤小溪一样，就是可以召唤一样有技能。那就今天的实况就先到这里为止，因为后来我还有事情要忙，下次我们就会进入主剧情。应该是没有其他支线剧情了，那就在这边说声再见咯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